国学。三字经。夏有禹，商有汤，周文武，称三王。夏传子，家天下，四百载，迁夏社。夏朝的开国君主是禹，商朝的开国君主是汤，周朝的开国君主是文王和武王。这几个德才兼备的君王被后人称为三王。禹把帝位传给自己的儿子，从此天下就归一个家族所有。经过400多年，夏被汤灭掉，从而结束了他的统治。夏商周在中国历史上合称三代，每一代的时间都很长。夏朝统治400年，商朝统治600年，周朝统治800年。这一时期的历史仍然掺杂了许多神话和传说。从禹把帝位传给儿子启之后，就形成了一个家族统治国家的格局。这样持续了几千年，一直到辛亥革命推翻了最后一位满皇帝，家天下的统治才算真正结束。